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这是文贵6月19号给大家的报平安直播视频。鸵鸟屁股的$1，你看咱这推友的智商太高了，就这一下就看出来了。为什么您知道吗？大家想知道吗？这个$1的事情呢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美国的官员啊，这个代表美国政府来跟我谈事儿，到我这儿来。他到我这个屋里洗手间的时候，我说我们中国有个规矩，我说这个你进我洗手间要付钱。这是一个。第二个，我说进洗手间你先解答，我这个鸵鸟，这个屁股对着我，这个有什么好和不好啊？你们美国人，就你们有名的这画家啊，这美式画家，你们是什么感觉？然后呢，他给我解释了一下啊，其实让我很开心，就是我时刻要记住，鸵鸟精神是灾难、死亡、失去、疾病啊，失去爱情、家庭的一切的重要的原因啊，任何事情不能。这个用这个鸵鸟的精神来面对，可是我们中国人现在最大的这个问题就是我们的鸵鸟精神啊。然后呢，我说那好，$1，上一次洗手间开玩笑，结果他离开的时候真的就放了$1，而且大家看不到细，那$1还缺一个角，他下面写了一个条，他说我相信 Miles 你能改变中国人现在的这么严重的鸵鸟的这个想法啊，很让我感动。我就把这$1贴到了鸵鸟的腚上了啊，不是那个陆康的腚啊，是鸵鸟的腚上了。所以说大家推友们的眼睛是雪亮的啊，雪亮的。